哪种水果要避免放冰箱保存？哪一种水果就不建议大家放进冰箱来保存？ A，怎么不猜柠檬？因为我有把柠檬放进冰箱过。放进冰箱干什么？除臭。不是切过的柠檬拿去除臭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你要不要跟布莱恩换一下位置？现在吗？我才刚来，我才刚到，屁股还没坐热，又在直达车。今晚9点，东森综合台《全民新攻略》。